无贤驾驶自小客车沿台八八高架道路东往西方向行驶，行至0.6K 处自撞护栏，其后方两台大货车及一台运营车闪避不及，发生追撞，无贤头部受伤送医治疗，无生命危险，经实施酒测，酒测值超标，全案免依公共危险，移送高雄地检署侦办。